现！他口中呢喃着，不知为何就暗了眼神。木牌上出现的好看工整的字，俨然就是他口中所念之字。金雀屋是一个圆形的大房间，房间的中间有一个巨大的金丝鸟笼，而上宾们进入其间，便围圆而坐于这个巨大的金丝笼外。在所有上宾坐定之前，笼上的金丝绸布是遮盖着的，没有人能看清里面的雀儿，只有选雀开始才能见着。蓝忘机在聂怀桑的指引下坐下来，本来无趣的表情也忍不住变得有点好奇起来。待今日的上宾们都坐定，便见侍者们送名牌进来了。今日的雀儿一共有6名，都是近几日才新送来的，而且不管是身份还是样貌身段，听说个个都是极品。所以聂怀桑一进来就奉承蓝忘机运气好。要知道，新来雀儿的选雀会可是难得一遇，若是上宾肯下赏金，带个新鲜的雀儿回去养着，那可是荣耀的不得了。不过蓝忘机才不在意这些荣耀呢，他的身份已经足够尊贵和荣耀了。他只是有点好奇，这个巨大的笼子里真的藏着让这么多人趋之若鹜的东西吗？赏雀时间在众人的焦急等待中来到了。只见金丝笼上的遮布缓缓升起，笼中的雀儿们也慢慢的显露了出来。在此起彼伏的赞叹声中，蓝忘机的目光不由自主地落在了一个鲜红的背影上。那是一个单薄的让人有点心疼的背影，鲜红的衣袍把她雪白的肌肤衬得有点刺眼，后颈裸露出来的轮廓美轮美奂，让蓝忘机迷了眼，却不知为何心中有种想把它遮盖起来的冲动。那样的脖子，是不是一折就断了呢？蓝忘机被自己的想法吓了一跳，不过他确实就是想上手碰那脖子。奇怪的冲动在一个背影后升起，然后便是笼子转动之时了。所有的人都屏住了呼吸，等待着这特殊的时刻。在雀儿们身下的转盘转起，大大的鸟笼也转了起来。在所有的上宾都站起来惊叹不已之时，只有蓝忘机还坐在原地。可他的心中却比任何人都还震惊，因为他看到了那个人。魏婴正愣了一下，看向座上的人。他并未曾见过蓝忘机，也不知道蓝忘机这个人，只是在抬头的那一瞬间，他嗅到了一种特殊的味道，那是和曾经的自己一样的味道，来自于战场，来自于杀戮。那种味道让自己怀念，同时又把自己拉入深渊。他微叹了口气，垂下了头，但是蓝忘机的眼睛却再也移不开了。选雀开始了。新入馆的雀儿因为新鲜赏玩的起价可是不一般，比起那些已经在馆里待久的雀儿，这些新的雀儿每个都会根据自身的品级被给出不同的起价，然后再随着选雀上宾的加价来定出最后的出业价。而如果要带回去养一阵，那更是没有多少人能轻易去负担，更别说是买断和赎身了。魏婴作为一个特殊身份之人，被定了最高的起价。不同于其他新雀们的羞涩、胆怯不甘和颤抖，他身子单薄，却坐得笔直，微微垂眸的小脸上看不出一点的害怕与慌张，仿佛这周围的一切都与他无关。艳红的单袍把衣领拉开的有点低，跪坐的姿势也让他细弱的雪白大腿完全的暴露在外。不过，也正是这艳丽打扮，把他的高贵与冷淡衬得格外的让人心生向往。那位是什么菩萨呀？不少上宾已经忘记了矜持，痴痴地盯在了魏婴的身上。加价已经开始了，有超过一半的人都把价加在了魏婴的身上。毕竟那样菩萨般的美雀儿太过出众，大概没有人会不喜欢。那些没有参加加价的另一半，不过是因为要不起和抢不起罢了。就像聂怀桑一样，就不参加加价。他可没有那个势力和那些个爱自己还要尊贵的皇亲贵族强。今日能在此欣赏到如此与众不同的美人儿，他已经很满足了。而蓝忘机还未把眼神从魏婴身上移开，他炙热的目光让魏婴忍不住抬眸看了他一眼。美人的目光没有多少温度，但却成功让他从入神中走出来，然后便看见有人把手伸向魏婴的牌子了。现
他瞪大了眼睛。且慢！他又忽然的开了口，这一声气势十足，把众人的视线都引了过去，连聂怀桑都吃了一惊。主子哟，您这是？聂怀桑可没想过蓝忘机会参与加价，他只觉得他的这个尊贵的二殿下就是出来散个心。而确实蓝忘机此次就是出来散心的，只是现在他的心时时的散到魏婴身上去了。他不想他被其他人拥有，甚至是不想他被其他人触碰，更夸张一点，他连看都不想他被其他人看到。就像刚才的后颈，还有现在拉低的已经和大敞开的裙摆一样，那暴露的一切都让他想冲上去包住他。他站起来了，冲着所有人大声的宣布：这个人我要带回去。所有人都看向了蓝忘机，包括坐在笼中等待命运的今日最热金丝雀魏婴。有几个不认识蓝忘机的上宾开始议论起来，而认出蓝忘机的人自觉地退出了加价。在各种信息传达转达之后，一个个趋炎附势、惧怕权贵的人哑了口。魏婴也忍不住把目光停在了这个给自己不一样感觉的人身上，不过依然是没有多少不一样的表情。然后管事的便上前来了：尊贵的二殿下，今日先出的是出夜价，一共是这个数。因为今日的雀儿不一般，所以二殿下若是还想带回去小养，那还得经过我们上面的主子的那一层。管事的对谁都十分的恭敬，不过他可一点惧怕和让步都没有。在这阙使馆里，他什么样有权有势的人没见过呢？即使是皇帝来了，他大概都不会轻易退步吧。蓝忘机看着那个鼠脸色变了变，看向了一旁的聂怀桑：钱在他那取，不够的话就到王府去要。这二殿下也是蛮横，一句话就把聂怀桑和管事的脸色都给带黑了。然后说时迟那时快，侍者还未开笼门，便见这一向冷淡安静的二殿下飞速的大步走向了金丝笼。不知他是何时观察到的机关按钮所在，一个挥袖就打在了那一旁精致的小金雀上，开了门。然后又是一个大步跨到了魏婴面前。蓝忘机亲手解下了大氅，一个展开，直接把魏婴整个都包了起来。接下来就是一个弯腰和抱起。魏婴上下的打量着这个有力的抱起自己的人，带点好奇，还有一点懵。然后他便被抱走了。这不合规矩啊！管事的头一回遇到这样的事。二殿下，聂怀桑有苦说不出，众人皆很震惊。原来那位二殿下如此急色。魏婴就眼睁睁地看着这个奇怪霸道的二殿下，不管旁人阻拦的把自己包起来，抱出了雀笼，又出了金雀屋。然后他们经过了百雀林，惊动了一众的雀儿和贵客后，又堂而皇之的下了楼，惊动了更多的人。直到蓝忘机把魏婴塞到了来时的马车里。魏婴被这一系列连贯而迅速的动作惊讶的连咳嗽都忘了咳，全程就只能睁着大眼睛看左看右看。这回终于是停下来，让他能好好瞧瞧这个带走他的人了。他转了转眼珠子，最后才把目光投在蓝忘机身上。蓝忘机连喘都不会喘，抱着魏婴的手居然进了马车还没放开。他也是目光直接的看着魏婴，这让魏婴微红的脸猛地一下又蒙上更深的一点润色。他抿了抿嘴，